迎收看这一集的 Kiss 一把照。今天我们是有三位主持人为各位服务。我是牧师强尼，神爱世人，世人爱我。我今天的服装有牧师的 feel， 对不对？牧师是什么？好，牧师的 feel。不过你知道，身为牧师，其实对于两位美女来讲，对我来讲都已经没有任何影响了。以前都很希望能够左拥右抱啊，对不对？是哦。今天好不容易两位美女陪我，我竟然化身成为牧师。毕竟我们年龄相差太远。对啊，我们要为各位祈福。好了，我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接下来两位美女， yeah， 掌声欢迎。所以，干掉什么？我们要。拜拜了，因为我本人就是脸比较大，所以我现在是一个站在墙壁后面的，所以我们对照的时候要这样子。所以没有，我们要先介绍就是最美的 Peggy。对，今天我们的主角在中间。是的，是的，是，他是我们 Kiss 一把照的新生力军。是的，他的名字叫做 Peggy。Peggy。OK， 好 ，Peggy 呢，事实上也有主持在假日的节目，对，而且他另外一个身份是我们 Kiss Radio 的记者。对，对，哇，最近记者很忙啊。对，因为今天最近那个棒球赛啊。全世界都在关注，对，而且我们台湾打进东京的，但是在我们播出的时候是已经开打了，所以我们就不知道到底现在是打赢还是。一定会赢的状况，不知道赢几分而已，不知道赢几分，我只赢几分而已。假设，假设赢了十分，你会怎么样？对对对对，好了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现在在录制的这个同时呢，正好就是大家心情已经很紧张，也希望中华队能够旗开得胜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我们要射日，对，加油！第一站就是中日大战。哎，不过这次中华队的这个棒球队里面的阵容非常的坚强，我们有非常的多的旅制的选手都回来，老王、小波还有双洋兄弟，没错，对，杨家军啊，对，那么这次呢，我想也引起了非常多的观众拿回那个向心力。对啊，你知道那个收视率吗？就是中韩大战的那一场收视率已经突破了历史上收视率新高哦，对，战胜了台湾霹雳火12.多，但是有700万人在专注这个比赛。好啦，国球国球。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据说我们中华队能够打进东京巨蛋之外，如果进入前四强，还到美国旧金山打决赛。明白。我们集气加油！中华队加油！破音了。我们偶尔要热血一下嘛，对不对？真的。就像那个热血主播这样。是是是，好了，不管怎么样啊，我们也是这个也要介绍好音乐给大家。没错。而且这一次呢，在本周的 Kiss 发烧排行榜，不管是华语、东洋、西洋，都有一首这个专辑要好好的请你聆听一下。我们先从华语榜开始。好的。本周华语榜这是亚军位置，来自萧煌奇的《好好先生》。是我，是我，当当。好，好好先生这张专辑，我们要恭喜好好先生。他不是介绍过了吗？为什么要回来呢？对，因为我们要恭喜他。在今天几号？对，就是这个礼拜六，没错，3月9号，他要开演唱会了。哎呀，萧煌奇的歌声总是给你有阳光活力的感觉。对，而且你知道这张专辑之前没有介绍，对不对？它上面有点字。哦，对，好特别啊。盲人专用的。对。哦，有有摸到。那你摸出来他写什么吗？有。Kiss 一把照最好看。对吗？好了，中华队。哦，中华队冠军，冠军，我们一定是要掰吗？好，复古的功效是。对，然后这张专辑非常的好听，因为呢，他有很多首歌，当然都是自己写的，之外有找了他的老班底帮他写词。是。对，所以呢，这张专辑也卖得很好，本周是第二名。我觉得萧煌奇很特别，就是他在我们的这个华语榜当中啊，就是第一名、第二名，第一名、第二名，对，一直在缠斗当中。他本人比较喜欢跳恰恰的步。一前一后，一前一后。不过本周还是站稳了亚军的位置哦。而且你知道他现在当老板了吗？哦，是吗？对，他就是在去年开了一家店。叫做按一个赞。哦，在哪里？在台北，这就是帮就是盲人按摩。哦，视障按摩。对对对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好酷哦。对对对，按一个赞。好，本来都一向是参与这种公益活动不遗余力的一位歌手啊，非常乐观可爱。好，萧煌奇的好好先生，哎、欸，他以前都戴墨镜，他真的戴那个无框的无镜的眼镜，还蛮帅的。低色，低色，对，或是放大，或胖版的放大。是他说的，我就是他说的，是网友说的，就是梅格说的，是眼尖的网友说的，但我觉得变得很帅。好，不过华语榜这张专辑真的好好推荐给大家，好听，对不对？好好先生，好好听。是，好，接下来呢？哎呀，我们的 Peggy， 我们美丽女主播，是你要介绍的是我们本周。你带圣经吗？欧巴，欧巴，圣经要给他拿。圣经是。神来是神，是爱我。那你要上面扶着下面祷告，一般那时候。要告解吗？对，交过几个男朋友？交过几个男朋友？少在那边爆料。好好好，现在有没有男朋友？没有吗？好好好，OK OK。
好啦，大家加油了哈。好，你要介绍的是谁？欧巴。欧巴。哥哥。哥哥。来自 CN Blue 的新专辑 Reblue。他们也要开演唱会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这张专辑啊，很有这种英伦风感。他们还特地飞到英国去拍摄这种一整张的这个照片，里面有很丰富、很丰富、超帅的各位。是，先把它拿下来。那边来看一下，他们是首席的南韩男子天团，型男天团。型男天团，对。而且这张专辑啊，几乎就是这个主唱大人融合欧巴制作。做了很多这个词曲，是啊，然后这次呢，就是一推出，在攻上了很多的，像是包括了台湾榜的这个冠军 ，iTunes 下载的冠军，对，还有那个美国公司榜，确定什么？还有我跟你讲，事实上，日本公信榜还有韩国的排行榜，甚至美国的那种 Billboard 国外的专辑榜，也是 CN Blue 所拿到冠军的。而且郑容和真的最里面的主唱啊，他真的哇，才气真的很棒，几乎里面的首歌都是他创作。而且为什么韩国人这样真的很不公平？怎么玩乐团每个都长那么帅是怎样？对呀，真的，对，他们出来就是惊人。对，所以有的人就说我像韩国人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骑马大叔，你这 BSY 吗？说像韩国骑马大叔，蛮像蛮像，我像那一型的。好，来，这是一进房就来到了我们的冠军宝座。好，朋友们，冠军 CN Blue 他的新专辑 Re Blue。好了。喜欢他们要赶快准备去买票喽，来台湾了。好，他们来台湾开演唱会了。接下来，华语。东洋都介绍完，我们就要介绍一张西洋专辑了。好，那么这一位女歌手也是我非常喜欢的，因为她是第一个她会创作，第二个她唱的是很棒的这种 country music， 乡村音乐，然后在美国被封为国民小公主。哇，国民小公主 Taylor Swift 泰勒斯，对，她的新的专辑叫做 Ray， 这不是介绍过了吗？红色，哎呀，你知道我没有介绍过啊，对不对？我的观点不一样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很多人知道 Taylor Swift 啊，她不像一般的，因为她很小就出道了，13岁、15岁就已经被很多的电视啊，还有唱片的媒体就发掘了。那最主要是，但是她又会写词，她也曾经拿过那种诗歌的冠军，诗歌比很好。你知道像那种童星，从小就被在这个镁光灯下面成长的，他完全不抽烟不喝酒，然后就是保持非常清新的形象，而且呢，他的歌曲都给人家正面的力量，这才是被封为国民小公主的原因，就觉得说啊，这也是美国的一个代表的一个年轻人。好，另外呢，这是他第四张专辑叫做 Ray， 他现在啊，光是这个 Billboard 的统计啊，他在全世界卖出了2200万张专辑，哇，老天，对，光是数位下载就超过了5000万首，我的老天爷，对，他在全美还有格莱美奖拿过了数十个奖项，他今年才23岁而已。天哪，那他真的要保养一下。Taylor Swift， 没有啊，你才要保养。他很真，因为外国人长得都比较超龄，真的比较成熟啊。不过他真的就是有青春的感觉，又有成熟轻熟女的感觉。而且我觉得他很厉害的是，他除了会写歌、会唱歌，他很会主持。Yes， 他的口条又很棒，所以呢，真的是有大奖。你觉得他有什么缺点？长得太漂亮了，腿太长了。哦，是吗？很高哦。哦，说的也是。他将近要180。好了 ，Taylor Swift 呢，这张专辑真的是蛮好听的。Ray 也是讲到说他讲这些故事，很多人听他的专辑，最重要的是他在讲他的日，像在翻他的日记，这也是他这张专辑特色。他说这些故事哦，都是自己亲身经历，所以只能用一个颜色代表，叫做 Ray。所以这张专辑，第四张专辑。红色。好，这是本周在西洋榜方面哦，这是亚军位置 ，Taylor Swift 国民小公主泰勒斯的专辑《Ray》是西洋榜第2名。超好听的这一张，是。不过他曾经拿过冠军啦，就是也是第一名、第二名在这边跳恰恰，是。好了，双人恰恰。是的。那么今天的 Kiss 一把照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谢谢您收看，我们也介绍这三张专辑给大家。对。那我们在下一集当中呢，也会有相当多好听的歌曲介绍给您之外，我们还派上其他的生力军，对，让各位来看一看我们的 DJ 哦，这阵容越来越坚强，有帅哥有美女，也有老威啊。你说你吗？没关系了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前浪死在沙滩上。好，我是强林，我是梅哥，我是佩仪，我们下次见。中华队加油！加油！